欢迎来到新闻频道，明星们很高兴您订阅了该频道。2025大变样，肖战从顶流到票房与剧王的华丽转身。大家有没有发现，2025年的肖战好像和以前有点不一样了？以前提到他，话题总绕不开顶流、粉丝、热搜这些词，但这一年，他的名字却频频和票房冠军、央视热播、名导合作绑在一起。更耐人寻味的是，同样是面对舞台下的风波，他的反应也悄然变了样。年初在大湾区晚会，他被执行导演从后台请回座位，他笑着配合，成了镜头焦点。可到了年末的微博之夜，面对座位贴纸被撕又换回的争议，他选择了全程不落座，用沉默表达态度。一边是配合，一边是无声的坚持，这截然不同的选择背后，到底是什么变了？今天我们就来聊聊肖战的2025年究竟发生了什么。2025年1月29日，大年初一，电影《射雕英雄传：侠之大者》上映。这部由徐克执导的电影，最终在全球拿下了约7.2亿至7.3亿人民币的票房，其中中国内地票房高达6.89亿，直接登顶了中国影史国产武侠片的票房冠军。肖战在片中饰演郭靖，他打破了以往版本憨厚甚至有些傻气的刻板印象。他演绎的郭靖，骨子里是侠义，眼神里有坚毅和果敢。有观众评价，这部电影更像是一部战争大片，但肖战的表演立住了角色，接住了票房。时间来到年中，5月18日，电视剧《藏海传》在 CCTV8 和优酷开播。这部剧由郑晓龙担任总导演，开播即创下了央视8套实时收视率 2.42% 的纪录。它的全端热度突破了19000，被数据平台酷云认证为爆剧。肖战饰演的藏海是一个身负血海深仇、隐忍谋算的角色。他的狠戾藏在温吞的外表之下，每一步算计都带着过往的伤疤。这部剧的累计有效播放量达到了23.79亿，稳居2025年国剧播放排名的榜首。更值得一提的是，肖战在剧中的原声台词获得了认可，有老戏骨评价听得起鸡皮疙瘩，央视也称其为青年演员台词标杆。藏海传的成功不仅体现在国内，他还成功出海，在韩国、日本等多国播出。年末的12月6日，战争题材电影《德贤锦志》上映。这部电影由孔笙执导，是肖战首次尝试战争片。他饰演一个从南京兵工厂逃出来的小钳工，名叫莫德贤。影片聚焦于小人物在乱世中的蜕变，细节扎实，被评价有我的团长我的团的影子。肖战演出了角色从怯懦到鼓起勇气的转变，连手上的老茧都仿佛带着戏。电影上映首日票房就破了亿，17天累计票房达到3.5亿，最终以4.08亿票房成为当月战争片的内地票房冠军。一年3部作品，覆盖了武侠、权谋、战争3种截然不同的类型。从江湖大侠到朝堂谋士，再到乱世工匠，角色跨度极大。但无论是徐克、郑晓龙还是孔笙，这些以严格著称的名导，都选择与他合作，并且票房和热度都没掉链子。有业内人士评价，肖战在2025年的选择显得理智而清醒，而非仅仅追求曝光率。他通过话剧沉淀演技，把流量变成了敲开实力派大门的敲门砖。然后，他用一个个截然不同的角色，接住了观众和行业越来越高的期待。正是有了这样一份由作品累砌的底气，他在面对行业内的各种场合时，姿态也愈发清晰。2025年9月28日，大湾区电影音乐晚会在澳门举行。肖战献唱整晚的音乐，表演结束后，他扛着立麦架准备离开。就在这时，现场的执行导演兼艺人总监上前，
将他请回了座位。从流出的视频看，肖战没有推脱，很快切换状态，配合地坐了回去。随后，导播多次将镜头切向他所在的主桌，有效带动了现场的气氛和欢呼声。对于导演这一举动，网络上看法不一。有人认为这是大型晚会常见的保场策略，利用高人气艺人稳住观众情绪，确保节目效果。也有人觉得这是在借热度，但双方在资源和需求上达成了一种互惠。无论如何，肖战当时的应对被广泛认为体现了职业素养。他知道演出结束，但营业状态可能需要根据现场调度延续。他的配合帮助晚会实现了气氛的连贯，也为自己维持了稳健的公众形象。而当晚他的座位安排本身也成了话题。他坐在晚会的主桌，与成龙大哥仅隔2人，身旁是容祖儿、刘涛等一线艺人。这种排位在娱乐圈被视为权力地图，是咖位的隐形标尺。现场还发生了一个有趣的小插曲，工作人员抛来一个玩偶，肖战误以为是旁边的成龙需要，立刻双手递上。玩偶被丢回他怀中时，他一个灿烂笑容就化解了尴尬，被粉丝赞为社交天花板级别的反应。这场晚会仿佛是一次集中的行业地位展示，从表演到座位，再到临场反应，肖战都展现出一种融入主流的从容。有评论指出，与成龙、英皇集团主席杨受成等同桌，意味着他的商业价值已获得主流资本和文化话语权的共同认证。然而，这种从容并非毫无原则的配合。当时间来到2026年2月5日的2025微博之夜，一场更直接的考验出现了。根据网友爆料和现场照片，当晚的座位安排最初是新址，磊坐在第2排长椅的中间主 C 位，肖战和杨幂分坐左右。但不久后，肖战座位上的名字贴纸被发现撕掉了，他被移到了旁边一张椅子上。原长椅上只剩下辛芷蕾和杨幂的名字，形成了双 C 位的格局。这一变化迅速引发肖战粉丝的强烈不满，要求主办方将原本的位置归还。由于争议声量巨大，微博之夜工作人员后来又将名牌换回了最初的位置。但事情并未就此平息，杨幂工作室随后发文，用了很突然、很震惊、很无奈3个词，并直接微博之夜要求给个说法。处于风波核心的肖战及其工作室自始至终没有发表任何公开声明。然而，他用行动表达了态度，在整个微博之夜活动期间，他全程没有入座。即使后来官方将座位换回，即使到他上台领奖的时刻，他都没有去坐那个有争议的位置。2月6日，微博之夜官方发布道歉声明，声明称，座位贴纸变动是工作人员复查时粘贴错误导致，与任何艺人及团队无关。这份声明证实了所谓的撕贴纸、抢座位都是不实解读，肖战和杨幂都是无辜的。但官方的道歉并未完全平息舆论。有网友认为，这暴露了大型活动组织中的专业缺失，是甩锅式致歉。更直接的结果是，因为2排、3排多位明星未入座，导致场内星光暗淡，甚至出现了观众喊退票的声音。对比大湾区晚会的配合与微博之夜的不做，肖战的选择看似矛盾，实则内核一致。前者是在职业框架内，为保障活动整体效果而展现的协作精神。后者则是在自身权益和行业规则受到模糊对待时，一种不吵不闹但立场鲜明的拒绝。他没有大张旗鼓的争吵，没有让事件演变成难看的闹剧，但他也用不落座这个动作，明确表示不接受未经沟通的随意变动，不默认任何不尊重既定安排的操作。网友评价他刚但体面，正是对这种分寸感的精准概括。从《陈情令》爆红，经历风波，
再到2025年用3部硬作品杀回市场中心。肖战的路径越来越清晰，用无可争议的作品站稳脚跟，以此换取在行业内更自主的选择空间。当《射雕》拿下票房冠军，当《藏海传》在央视热播，当《德贤锦志》获得战争片观众的认可，他手里的筹码已经完全不同了。所以，回到我们最初的问题，到底是什么变了？或许变的不是肖战应对风波的方式，而是他可以选择如何应对的底气。这份底气不再仅仅来源于粉丝的声量，而是实实在在的来源于票房6.89亿、播放量23.79亿、豆瓣评分7.1这些冰冷但坚硬的数据。2025年，他坐在成龙旁边谈笑风生，被业界视为资源进阶的标志。同年，他也能因为一个座位贴纸的争议，用沉默的坚持让主办方下不来台。这看似不同的两面，共同拼贴出了一个更完整的肖战，一个努力将流量转化为实力，并试图用实力重新定义行业规则的艺人。娱乐圈的座位从来不只是座位，它是一场关于名望、资源和话语权的无声博弈。而2025年的肖战，用他的作品和选择告诉我们，要想做得稳，或者有资格选择不做，最终还是要看手里握着的到底是什么。